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2009年的风吹在人脸上，带着一股子尘土和积秽混杂的味道。王庚坐在省城发改委的办公室里，窗户外面是灰蒙蒙的天。他知道这种灰色会持续很久，就像他案头那些永远也批不完的文件。他的诺基亚手机在桌子上震动了一下，像一条垂死的鱼。手机也是单位统一配发的，用了快3年了。是大学的 QQ 群在闪，班长钱进发了一条消息，群里上一次这么热闹，还是某个同学结婚的时候。同学们，毕业10年了，聚一下吧。10年这个词像一颗小石子，在他心里砸开了一圈涟漪。地点：云州滨河大酒店钻石厅。钱进的名字前面有一个金色的皇冠图标，是 QQ 会员，下面是一连串的收到和一定到，还有几个同学在问能不能带家属。钱进回复说当然欢迎。王庚的手指在键盘上旋了很久，最后什么也没敲。他不想回复，也不想被人发现他看到了消息。云州、滨河这2个地名让他心里一动，命运有时候就是这样巧合。他正好在云州带着2个年轻人，对滨河经济开发区搞一个前期的摸底，这事是保密的，所以他不能在群里说自己就在云州。市里对云州这个省级开发区的某些项目有不同看法，让他们下来先看看，不打招呼，不打招呼意味着看到的才是最真实的。他跟带队的老处长请了个假，说去见个老同学。他没说是10年未见的大学同学。老处长挥挥手说年轻人多走动走动好，别喝酒误事就行。老处长看他的眼神带着一种过来人的通透。王庚换下了上班穿的衬衫，套上一件深色的夹克。衬衫的领口有些硬，那是身份的束缚。夹克是妻子前年给他买的，袖口有点磨白了。这件衣服让他觉得自己更像一个普通人。他站在单位门口，打了一辆红色的夏利出租车。他本来可以打单位的车的，但他没有。司机问他去哪，他说滨河大酒店。司机的语气没什么波澜，似乎已经习惯了拉着各式各样的人去那个地方。司机从后视镜里看了他一眼，没说话。那一眼里有打量，也有几分了然。车子开起来，窗外的景象飞速倒退，像他逝去的10年。10年里，他从一个理想主义的青年变成了一个谨言慎行的公务员。滨河大酒店是云州这几年新盖起来的最气派的地方。他这次下来摸底的材料里就有关于这个酒店的土地审批问题。门口的停车场里，黑色的奥迪6和银色的宝马5系挤在一起，像一窝甲虫。他认识这些车的型号，因为工作需要。王庚付了钱下车，门口的保安看了看他的夹克，又看了看他的脸。保安的姿势站得很直，但眼神却很活络，那眼神好像在说你走错地方了。他心里有点不舒服，但脸上没有表现出来。他没理会，径直走了进去。他想自己或许真的不属于这里。大厅里铺着能照出人影的地砖，头顶的水晶灯明晃晃的，刺得人眼睛疼。空气里有香水的味道，很高级，也很呛人。钻石厅在3楼，电梯里人很多，都在谈论着生意和项目。他走到包间门口，就能听见里面传来的喧嚣。这喧嚣让他有些迟疑，脚步也慢了下来。男人吹牛的笑声，女人尖锐的附和声，混杂着麻将牌碰撞的脆响。每一种声音都像是在宣告着一种他没有的成功。这声音让他觉得陌生，
又有点熟悉。熟悉的是某些人的声线，陌生的是声线里的内容。他推开门，一股热浪夹着烟味和酒气扑面而来。屋里的人比他想象的还要多，所有人都朝门口看过来。短暂的寂静之后，喧闹声又重新响起。班长钱进第一个认出了他，大步走过来，拍着他的肩膀。钱进的手很重，带着不容置疑的热情。王庚，你可算来了，还以为你不给面子呢。钱进的脸上油光光的，看来这些年过得不错。他的肚子也凸起来了，当年的清瘦少年早已不见踪影。他把王庚拉进去，介绍给一桌子既熟悉又陌生的面孔。这是咱们班的老实人，王庚，现在在省里当大领导呢。钱进的介绍半真半假，带着调侃。王庚只能尴尬地笑了笑。大部分人的目光在他身上停留了1秒，就迅速移开了。那短暂的1秒里，包含了评估、比较以及结论。他们的目光都落在了另一个人身上。那个人是马文涛。马文涛靠在椅子上，手指间夹着一根中华烟，烟灰烧了很长一截。他正唾沫横飞地说着什么。那个单子不大，也就几百万，主要是给开发区领导一个面子。他面前的桌子上摆着一条拆开的中华烟，他给每个走过来的男同学都递上一根，像在分发某种恩赐。王庚的目光越过那些烟雾缭绕的脸，落在了马文涛身边的女人身上。林小燕，她穿着一件很时髦的连衣裙，脖子上戴着一串看不出真假的珍珠项链，妆化得很浓，但还是能看出眼角的细纹。她也看见了王庚，先是愣了一下，然后嘴角勾起一个弧度，那不是笑，是一种居高临下的审视。10年了，他还是班花的样子，只是眼神里多了些东西，一些王庚看不懂也不想看懂的东西。王庚被安排在一个角落的位置坐下，他身边是一个叫赵卫东的同学，当年睡在他上铺，现在头发已经掉了一半。赵卫东在老家县城开了个小超市，说生意不好做，一天到晚尽是些赊账的。他问王庚现在在哪高就，王庚说在省城一个单位里。单位好啊，稳定。赵卫东羡慕地说，不像我们吃了上顿没下顿。王庚笑了笑，没接话。他拿起筷子夹了一口凉拌海蜇，海蜇很脆，就是醋放多了，有点酸。同学会的气氛围绕着马文涛和林小燕展开，大家的话题不是谁换了新车，就是谁买了新房。马文涛是云州本地人，家里早年做建材生意，算是赶上了好时候。毕业后，他没费什么劲就接了家里的班。林小燕一毕业就嫁给了他，当时在同学里引起了不小的轰动。毕竟大学那会儿，谁都知道林小燕和王庚是一对。分手的原因很简单，林小燕的母亲来学校找了王庚一次。那个下午阳光很好，阿姨坐在学校池塘边的长椅上，很客气地对王庚说，小王，我们家小燕从小没吃过苦，你是个好孩子，有志气，但志气不能当饭吃。王庚记得自己当时什么也没说，他看着池塘里游来游去的金鱼，觉得他们比自己自由。后来他就跟林小燕分了手，林小燕哭了2天，然后就接受了马文涛的追求。现在林小燕挽着马文涛的胳膊，一桌一桌的敬酒。他走到王庚这一桌时，脚步停了一下。王庚，好久不见。他的声音还是那么好听，只是调子变了。好久不见。王庚举起面前的茶杯，马文涛的大手搭在林小燕的肩膀上，像是宣示主权。他打量着王庚，眼神里带着几分醉意和炫耀。兄弟，
在省城哪个单位啊？他问。发改委。王庚淡淡的回答。发改委，好单位啊。马文涛的嗓门很大，实权部门，混到处极了吧？没等王庚回答，林小燕就笑了起来，那笑声像羽毛，轻轻挠了一下在场所有人的耳朵。文涛，你别开玩笑了，他上学那会儿就那个闷葫芦性子，在单位里肯定不讨领导喜欢。他转向王庚，眼神里带着一丝我懂你的怜悯。王庚啊，10年了，还是个普通科员吧？一个月工资多少？3000、4000？在省城买房了吗？那里的房价可不便宜。他一连串的问题像机关枪一样射过来，周围的同学都安静下来，看着这边，有的人在笑，有的人假装在夹菜。王庚没有看他，他看着自己茶杯里浮起来的茶叶梗子，还行，够生活。他说。王庚的回答在林小燕听来就是一种无力的承认，他脸上的优越感更浓了。哎，我就说嘛，你这性格得改改，现在这社会光埋头干活是没用的，得会来事儿。他说着把自己手腕上一个金光闪闪的手镯亮了亮。你看我什么都不用干，女人啊，关键还是得嫁对人。马文涛很受用，他哈哈大笑起来，拍了拍自己发福的肚子。小燕说的对，兄弟，不是我说你，死工资有什么意思？他从口袋里掏出自己的车钥匙，往桌子上一扔，那是一个蓝天白云的标志。看见没？宝马，去年刚换的，开着就是比桑塔纳得劲儿。人活着图个啥？不就图个舒坦吗？他喝了一口酒，脸更红了。我跟你说，我最近在滨河开发区那边看上了一块地。他故意把滨河开发区几个字说得很重，准备建个新厂，扩大规模，现在就等管委会那边的审批了。他说这话的时候，眼睛瞟着王庚，又好像在说给全桌人听。不过问题不大，我跟开发区的刘主任关系不错，这事儿8、9不离十了。等我的厂子建起来，1年赚的，他咂了咂嘴，没说具体数字，留给别人去想象。到时候，兄弟，你要是觉得在单位待得不舒心，来我这儿，给你个副总干干。年薪这个数，他伸出2个手指头，20万，怎么样？比你那点死工资强多了吧？周围响起一片恭维声。马总大气，涛哥真是我们同学里的骄傲。王庚始终没有说话，他只是安静地听着，偶尔喝一口茶。他的沉默在别人看来就是窘迫和尴尬。林小燕看着他，心里有一种报复的快感。当年你不是清高吗？不是有骨气吗？现在怎么样？还不是被现实压得抬不起头。他觉得自己当年的选择真是太正确了。他靠在马文涛的身上，笑得花枝乱颤。文涛，你就别拿王庚开玩笑了，人家是文化人，搞研究的，怎么能跟你这个大老粗比？这话听着是解围，实际上是把刀子又往深处捅了捅。马文涛搂紧了他，在他脸上亲了一口。对，我老婆说的对，我们是俗人，就认钱。来，喝酒。今天不醉不归。包间里的气氛又热烈起来，只有王庚坐的那个角落像是结了一层薄薄的冰。他看着眼前这群人，觉得他们像在演一出戏，一出关于成功和失败的戏。他自己好像是被分配了一个最不起眼的角色，连台词都只有几句。他不想再待下去了，他拿出手机，准备给班长发个短信，说自己先走了。就在这时，包间的门被人从外面推开了，进来的是酒店的经理，一个穿着西装、头发梳得油光锃亮的中年男人。他脸上带着职业性的微笑，但眼神里有点慌张。不好意思，
打扰一下各位老板。他身后还跟着一个人，那个人个子不高，穿着一件白色的短袖衬衫，领口敞开着。他跑得有点急，额头上全是汗。他一进门，眼睛就在包间里飞快地扫了一圈。马文涛正端着酒杯，准备继续他的高谈阔论。他看到进来的人，手顿在了半空中，脸上的醉意瞬间消散了一大半。刘主任，他嘴里下意识地喊出了一个称呼，全场的人都安静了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那个满头大汗的中年男人身上。刘建军，滨河经济开发区管委会的主任，在云州这片地界上，这可是个响当当的人物。开发区里所有的土地审批、项目引进都得经过他的手，可以说他跺一跺脚，整个滨河开发区都要抖三抖。马文涛刚才还在吹嘘自己跟刘主任关系有多铁，没想到正主竟然出现在了这里。所有人都以为刘主任是来找马文涛的，毕竟马文涛刚刚才说过，他约了刘主任的秘书晚上坐。也许是刘主任念着旧情，或者是有什么急事，亲自跑过来了。马文涛的脸上立刻堆满了谄媚的笑容，他把酒杯往桌上一放，整理了一下自己的衣服，快步迎了上去。哎呀，刘主任，您怎么亲自来了？快请进，快请进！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我这儿正跟老同学聚会呢，您来了正好，我给您介绍介绍。他的腰微微弯着，姿态放得很低，就像一只急于讨好主人的哈巴狗。林小燕也站了起来，脸上带着矜持又得意的微笑。她觉得这是她丈夫最有面子的时刻，当着所有老同学的面，开发区的一把手亲自登门拜访，这份荣耀足够她在同学圈里炫耀好几年。她甚至已经想好了，等会儿要怎么用一种不经意的语气跟别人提起这件事。周围的同学也都用一种羡慕又敬畏的目光看着马文涛，他们觉得马文涛是真的混出来了，这人脉，这面子，在云州绝对是个人物了。然而，接下来发生的一幕让所有人都惊掉了下巴。那个被众人瞩目的刘建军主任，像是没听见马文涛的话一样，他甚至连看都没有看马文涛一眼。他径直从马文涛的身边穿了过去，马文涛伸出去准备握手的手，尴尬地停在了半空中，脸上的笑容也僵住了。刘主任的目标很明确，他穿过一张张错愕的脸，穿过一片死寂的空气，他快步走到了包间最不起眼的那个角落，那个王庚坐着的角落。然后在所有人不敢置信的目光中，他对着王庚深深地鞠下躬，腰弯成了近90度。他的声音里带着压抑不住的恭敬和一丝无法掩饰的惶恐。他说：“王处长，您从市里下来考察，怎么不提前通知一声？我们下面工作没做到位，让您在这种地方用餐，是我们的严重失职啊！”一句话像一颗炸雷，在钻石厅里炸响，整个包间瞬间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连空调出风口的嗡嗡声都听得一清二楚。王处长这2个字从班长钱进的嘴里哆哆嗦嗦地冒出来。他看着王庚，又看了看刘建军，脸上的表情比哭还难看。所有人的目光都像探照灯一样死死地定在王庚身上。那个穿着旧夹克，戴着黑框眼镜，从头到尾没怎么说话的男人，那个被林小燕嘲笑为一事无成的男人，那个被马文涛许诺给年薪20万副总的男人。处长，市里的处长，这2个词组合在一起，分量有多重，在场的人心里都有一杆秤。
那不是马文涛这种靠着家里发家的土老板能比的，那是一种完全不同维度的力量。马文涛还保持着那个迎上去的姿势，整个人像被施了定身法，他脸上的肌肉在抽搐，嘴巴张着，却发不出任何声音。他脑子里一片空白，只有一个念头在盘旋：王庚是处长，是发改委的处长。他感觉自己的腿有点软，手里的酒杯哐当一声掉在了地上，玻璃碎裂的声音在寂静的包间里显得格外刺耳。最无法接受这个事实的是林小燕，她的脸在一瞬间变得惨白，没有一丝血色。她涂着鲜艳口红的嘴唇在微微颤抖，她死死地盯着王庚，那个她曾经爱过，后来又鄙夷过的男人。他记忆里的王庚是那个穿着白衬衫在图书馆里安静看书的少年，是那个在月光下笨拙地对他说未来和梦想的穷学生。他怎么也无法把那个身影和眼前这个让开发区主任卑躬屈膝的王处长联系在一起。这不可能，这一定是哪里搞错了，或许只是同名同姓，对，一定是这样。他心里拼命地给自己找着理由，可刘建军那张写满惶恐和敬畏的脸是那么真实。王庚还是那个王庚，他坐在那里，甚至连姿势都没怎么变，面对着刘建军近乎90度的鞠躬。他没有立刻站起来，他脸上没有惊讶，没有得意，什么都没有，还是那副淡然的样子，仿佛眼前发生的一切都和他无关。他缓缓地放下了手里一直捏着的筷子，筷子和瓷碗碰撞，发出一声清脆的响声。然后他抬起头，平静地看着满头大汗的刘建军，他的眼神没有丝毫波澜，像一潭深不见底的古井。他开口了，声音不大，但每一个字都像一把重锤，砸在场每个人的心上，特别是砸在马文涛和林小燕的心上。刘主任，我今天是私人聚会，不过既然碰上了，你刚才在电话里跟别人提到的关于马家建材厂那快递性质不符，存在违规占用的问题，现在倒是可以跟我具体汇报一下。王庚的话一说完，刘建军的脸色比林小燕还要白，他额头上的汗一下子就冒了出来，顺着脸颊往下淌。马家建材厂，他嘴里重复着这几个字，腿肚子都在打哆嗦。他刚才在车上确实接了一个副手的电话，电话里副手正在跟他汇报马文涛那个项目的情况，说那块工业用地里有一部分牵扯到了规划中的绿地红线，手续上存在很明显的硬伤，市规划局那边一直压着不批。他当时还烦躁地在电话里骂，说马文涛这个人不懂规矩，净给他找麻烦。他怎么也想不到，这些话竟然一字不落地被市里下来的领导听见了，而且这位领导就坐在这里。他立刻明白了，这次所谓的秘密考察，怕是早就把他们开发区的老底都摸清了。他不敢再有丝毫的侥幸心理，他知道自己今天的表现直接关系到他的政治前途，甚至是他还能不能坐稳这个位置。是，王处长，是我工作疏忽，监管不力。他连忙从口袋里掏出手帕，擦了一把汗，姿态放得更低了。他不敢大声说话，只能凑到王庚身边，压低了声音，开始小声的汇报。那个马家建材厂的项目确实存在您说的问题，我们下面的人审核不严，把关不力，差点就造成了违规审批的事实。我回去以后一定立刻成立专项小组，严肃处理这件事，追究相关人员的责任。他的声音虽然小，但在死寂的包间里
依然清晰可闻，每一个字都像鞭子一样抽在马文涛的脸上。马文涛彻底瘫了，他一屁股坐回到椅子上，椅子发出一声不堪重负的呻吟。他刚才还在吹嘘的项目，他引以为傲的人脉，在这一刻都成了一个笑话，一个天大的笑话。他不仅没能拿到地，反而因为违规占用的问题被市里的领导当场点了名。这意味着什么？他用脚趾头都能想到，项目彻底黄了，不仅黄了，后续可能还会有无穷无尽的麻烦。他感觉自己像一个被戳破的气球，瞬间瘪了下去。刚才还神气活现的马总，现在变成了一滩扶不上墙的烂泥。林小燕站在那里，手脚冰凉，她感觉周围所有人的目光都像针一样扎在自己身上。那些目光里有震惊，有嘲笑，有幸灾乐祸。她刚刚还在炫耀自己嫁对了人，还在嘲笑王庚一事无成，现在现实给了她一记最响亮的耳光。她引以为傲的丈夫在王庚面前连头都抬不起来。她感觉自己的世界在这一刻彻底崩塌了，支撑着她所有虚荣和骄傲的东西碎得一干二净。她看着王庚的侧脸，那个她看了4年的侧脸，10年不见，轮廓还是那么清晰，只是她从来没有发现这个男人的侧脸可以如此的冷峻，带着一种她无法理解的威严。他不是那个在单位里混日子的普通科员，他是在省城发改委手握实权的处长。他的一句话就能决定自己丈夫的生死，决定自己未来优渥生活的存亡。他突然觉得很可笑，可笑自己刚才那些浅薄的言语，可笑自己那点可怜的优越感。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他那些名牌衣服，那些珠宝首饰都像小丑身上廉价的戏服。王庚没有理会身后的众生百态，他对刘建军的汇报只是点了点头。原则问题不能含糊，开发区的长远发展靠的是规划，不是关系。他说的这2句话声音不大，但很清晰。刘建军听了，背上又是一层冷汗。是，王处长教训的是，我们一定深刻检讨，把工作落到实处。刘建军像个犯了错的小学生，站在那里连连称是。王庚端起面前那杯已经凉了的茶，喝了一口，然后他站了起来。他这一站起来，整个包间的人都下意识地绷紧了身体。他转向一脸尴尬的班长钱进，不好意思，我单位还有点事，就先走了。他的语气很平静，就像一个普通的同学因为有事而提前离场。钱进张了张嘴，不知道该说什么。好，王处长，您慢走。他连称呼都改了。王庚没在意，他点了点头，准备往外走。他从始至终没有再看林小燕和马文涛一眼，那种彻底的无视，比任何尖刻的嘲讽都更让人难受。仿佛他们2个人连让他多看一眼的资格都没有。他们刚才那番上蹿下跳的表演，在他眼里不过是一场无聊的闹剧。就在王庚走到门口的时候，林小燕突然喊了一声王庚，她的声音有些嘶哑，带着一丝颤抖。王庚停下脚步，但没有回头，他只是站在那里等着他继续说。包间里所有人都看着林小燕，他们想知道这位曾经的班花此刻想对这位王处长说些什么，是求情，是道歉，还是不甘心的质问。林小燕看着王庚的背影，那个背影宽厚沉稳，却又像一堵墙，把他和他的世界隔绝得清清楚楚。他张了张嘴，千言万语堵在喉咙里。他想问他，这些年你是怎么过来的？他想问他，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
他想说对不起，但最终他什么也说不出来。在巨大的现实差距面前，任何语言都显得苍白无力。他只是站在那里，眼泪不受控制地流了下来，把他精心化好的妆冲得一塌糊涂。王庚没有等到他的下文，他沉默了几秒钟，然后拉开门走了出去。门在他身后缓缓关上，把两个世界彻底隔开。一个世界里是权力的低语和未来的走向，另一个世界里是破碎的虚荣和狼狈的现实。王庚一走，包间里死一样的寂静被打破了，空气像是解冻了一样，开始流动起来。先是窃窃私语：天哪，王庚竟然是处长，是发改委的处长，那可是实权啊！怪不得他一直不说话，原来是段位太高，不屑于跟我们一般见识。然后是看向马文涛和林小燕的毫不掩饰的目光，那些目光里再也没有了之前的羡慕和恭维，取而代之的是同情，是鄙夷，是看好戏的幸灾乐祸，人性中最真实的一面，在这一刻暴露无遗。之前抢着给马文涛敬酒的几个男同学，现在都坐得离他远远的，生怕跟他沾上一点关系。马文涛瘫在椅子上，双眼无神地看着天花板上的水晶灯，灯光很亮，刺得他眼睛疼。他完了，他知道自己完了，不仅是那个项目完了，他以后在云州恐怕都很难再混下去了。得罪了市里下来的领导，还被当场抓住了小辫子，这事传出去以后，谁还敢跟他合作？银行的贷款还能不能续上？他想到这些，就觉得一阵天旋地转。他拿起桌上半瓶茅台，对着瓶口就灌了下去，辛辣的酒液呛得他剧烈的咳嗽起来。林小燕走到他身边，看着他狼狈的样子，心里没有一丝同情，只有无尽的绝望。她曾经以为自己嫁给了一座金山，现在她才发现那座山原来是沙子堆的，风一吹就散了。她看着自己手上的金手镯，脖子上的珍珠项链，这些曾经让她引以为傲的东西，现在看来是那么的讽刺。她用力的想把手镯从手腕上摘下来，可是手镯太紧了，卡在手腕上，怎么也摘不掉，就像他无法挣脱的这个可悲的命运。班长前进，手足无措地站在那里，想说点什么缓和一下气氛。大家继续吃，继续喝。可是谁还有心思吃喝？这场同学会本来是一场名利秀，每个人都戴着面具，扮演着自己成功的角色。现在王庚的出现像一道强光，照穿了所有人的伪装，让一切都变得滑稽而可笑。有几个同学已经悄悄地站起来，找了个借口溜了。他们一刻也不想再待在这个尴尬的地方。很快，包间里就只剩下寥寥几个人，最后只剩下瘫坐着的马文涛和失魂落魄的林小燕，还有一桌子的残羹冷炙。钻石厅里安静的可怕，只有马文涛粗重的喘息声和林小燕压抑的哭泣声。10年同学会像一场荒诞的梦，梦醒了，只剩下一地鸡毛。王庚走出滨河大酒店，外面的空气很凉，吹在脸上，让他混沌的头脑清醒了一些。酒店门口的霓虹灯在夜色里闪烁着，把他的影子在地上拉得很长。他没有回头再看一眼那座金碧辉煌的建筑，对他来说，里面发生的一切都像一部看过的电影。电影散场了，就该离去。他不喜欢这种场合，充满了虚伪的客套和无聊的攀比。如果不是因为出差的地点正好在这里，他根本不会来。他沿着马路慢慢地走着，路灯把他的影子拉长又缩短。他想起了大学时的林小燕，
那个穿着白色连衣裙，笑起来有2个浅浅酒窝的女孩，那个会在冬天的夜里给他送来一碗热气腾腾的馄饨的女孩，那个相信他说的每一个关于未来的梦想的女孩，那个女孩好像已经死在了时间里。今天的林小燕只是一个陌生的化着浓妆的女人，她不恨她，真的一点也不恨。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的权利，她选择了她认为正确的路，她选择了自己坚守的路。只是2条路在10年前的一个岔路口分开后，就再也没有交汇的可能了。他刚才之所以点出马文涛那个项目的问题，并不是为了报复，那是他的职责。滨河开发区的规划是他这次考察的重点，马文涛的项目恰好撞在了枪口上，他只是在做他该做的事。至于由此带来的戏剧性效果，他并没有放在心上。对现在的他来说，马文涛和林小燕都只是他工作档案里一个不起眼的名字，甚至连名字都算不上，只是马家建材厂这个代号而已。他的手机在这时响了起来，还是那台旧诺基亚，铃声是最经典的和弦音。他拿出来一看，屏幕上显示着“老婆”2个字。他按下了接听键，喂，他的声音不自觉地柔和了下来。电话那头传来一个温柔的女声：“老王，同学会结束了吗？怎么样？见到老同学开心吗？没喝多吧？”这个声音像一股暖流，瞬间驱散了他心头最后一点阴霾。这是他现在的妻子，一个在省城中学教书的语文老师。他们是经人介绍认识的，没有轰轰烈烈的爱情，只有细水长流的相伴。她不漂亮，也不时髦，但她会把她的白衬衫烫得平平整整。她会在她加班晚归时给她留一盏灯和一碗热汤面。她懂她心里的那些理想和坚持，这就够了。刚结束，王庚对着电话说，脸上露出了一丝真正的发自内心的微笑。挺好的，见到了一些老朋友。他没有提包间里发生的那些不愉快，没有必要。那些人，那些事都不值得他带回自己的生活里。我没喝酒，喝的茶。我马上打车回宾馆了，你早点休息，别等我了。知道了，那你也早点休息，明天还要工作呢。妻子在电话那头叮嘱道，被子盖好，别着凉了。好。王庚挂了电话，把手机放回口袋里。他抬头看了看天，夜空里有几颗稀疏的星星，不像大学时在学校的操场上能看到满天的繁星。那时候他会指着最亮的那颗星，对林小燕说，以后我要去到更高的地方。现在他确实到了一个更高的地方，只是身边的人已经换了。他站在路边，拦下了一辆路过的出租车，车子在夜色里穿行。窗外是滨河开发区大片大片的工地，塔吊林立，灯火通明，像一座座钢铁森林。这里是云州的未来，也是他未来一段时间工作和心血将要倾注的地方。他看着窗外，心里想的是那些规划图纸上的线条和数据，是如何让这片土地发展得更好、更健康。至于那场10年同学会，像一颗投入湖中的石子，激起了一圈涟漪，但很快湖面就恢复了平静。王庚的人生早已不是那个小小的池塘，而是一条奔流不息的江河。江河只会向前，不会倒流。车子很快到了他住的宾馆，一个很普通的商务宾馆，就在开发区管委会旁边。他付了钱，下车，走进宾馆大门。他的背影在灯光下显得沉稳而坚定，和来时那个穿着旧夹克的普通男人没什么两样，只是没有人知道，这个普通的背影里
承载着怎样的重量和未来？真正的强大，从来都不需要向别人证明，它只是存在着，像山一样，像海一样，沉默但有力量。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故事精彩吗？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